来一段时间，鲁能要失去主力门将了。9月13日消息，王大雷前往德国治疗的消息确认，鲁能前主帅马加特还晒出和王大雷在慕尼黑相遇的照片。照片显示王大雷的左腿做了固定，他受伤的部位是膝盖，将在德国接受治疗，具体缺席多久还没有准确消息。本次间歇期，王大雷原本进入国家队，但是他在广州集训后就提前退出，没有跟随国家队前往进行热身赛。王大雷返回球队接受进一步治疗，他的膝盖出现受伤的情况，近期的训练都没有参加。就在9月13日，王大雷抵达德国治疗的消息确认，他自己也在社交网络上晒出抵达德国的照片。抵达德国后，王大雷会接受进一步的检查，确定治疗的方案。他将缺席未来一段时间的比赛，但具体多久还要看治疗的情况。鲁能前任主帅马加特在自己的社交平台上晒出和王大雷的合影，并且祝福王大雷早日康复。从图片上可以看到，王大雷的左腿做了固定，膝盖的伤势对他带来影响，他不得不缺席接下来的比赛。从现在的情况看，王大雷想要在9月份出场难度很大，毕竟膝盖的伤势对于门将来说影响不小。在王大雷缺阵的比赛里，韩荣泽会成为鲁能的主力门将。本赛季韩荣泽只是在足协杯客场对阵延边北国的比赛中有过一次登场，联赛里还没得到机会。巧合的是，韩荣泽的唯一一次联赛出场是2016年对阵富力。如今在战富力，韩荣泽将以主力门将的身份站在鲁能门前，为鲁能把守球门。25岁的韩荣泽曾是国青的主力门将，不过因为位置等原因，他在联赛里只有一次登场机会。不过他在足协杯里曾多次出场，有着不错的发挥。近两个赛季，韩荣泽更多是在预备队登场，表现稳定。站在中超赛场，韩荣泽需要时间去适应比赛的节奏，积累经验，相信经过一两场比赛的磨合后，他就可以逐渐找到最佳状态。在日常的训练里，韩荣泽也很努力，而且经常会在晚饭后主动在健身房加练，提升自己的能力。如今对韩荣泽是一个考验，也是一个机会，期待他可以展现自己的能力。王大雷的受伤肯定会对鲁能的整体防守带来一定的影响，但面对这一现实，鲁能也提前做好准备。间歇期前的三连败，鲁能的问题不只是出现在防线，这与球队的整体防守有关。间歇期李霄鹏要重点解决的也是这一问题。祝福王大雷早日康复，也期待鲁能可以在9月份有更好的成绩。